今天天气比较冷，说在家里面烧酒，这个酒就是我们这里，就是九月九拍的那年酒，现在可以烧了。酒糟是吧？酒糟，一锅里面可以烧两桶。这两天泡蛮多的，这酒糟。有人用那个，铁桶烧不好吃。过年嘛，不烧酒了。这酒渣烧好以后，可以拿来喂鸡、喂鸭子，挺好的。酒呢，又用好多年了。酒呢？拧正了吧？三岁。这是又得买的那？三岁天。现在个也要那啥呢？现在你做饭？没吃过，我老那么年老，那阿妈辈，现在又不让阿妈。阿妈，我娃不会生，我压汗来着。我没有那汗。不气。那是气的，你懂呢？不气，我跟你说。那是气。这个是最古老的烧酒方式。这里面要加水，要把这天锅要加满。这锅要烧好久啊？关键要烧三锅水，天锅水。来看一下这个米酒。差不多了，熟了，想开了。哇，得了一缸。好了。慢点。你想啊，咋？爸，你想上。好，熟了。你能烧开了？还有半米呢。还有几缸？那咱就烧了。宝宝烧的米酒。昨天呢？烧的。就是重阳粥，还有重阳节配的。买一瓶的。碰杯的。你喝酒啊？小朋友不能喝哦。那得一秒。那得呢？可以。可以。放掉了。这要拿凳子的呢。放凳子的。可以。两个摆桌子，紧张一点。哎呀，快！你那个什么？